带三朵金花消费去，啊，媳妇儿带你们好好消费消费。拜拜，爸爸，我可以拿个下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咱们一起去。啊，这娘三儿是一样一样的，媳妇儿。哎呀，媳妇儿，都跟你学的呗。你瞅瞅，老大。老二，走哪儿都消费呀。娜娜，娜娜，娜娜，这全把狗拍了。啊？丽娜，你买啥了？丽娜，给球把裤拍了。丽娜，啊？这是你姐的。你姐的。你姐的是永远是最好的，我发现。你姐每次喝啥都是最好的。老大点的天喝的出来了，他非得要。你说说，完了，大锅了，给他立马止哭。哎呦，要，完了，得去，确实都去了。再喝杯牛奶，嘴里边就全牛奶呗。真是老欺负他姐，他姐玩的东西永远是最好玩的，他姐吃的东西永远最好吃的。你瞅瞅，追他姐，你瞅瞅，你看小腿蹬的。没给你啊，带娘三儿三朵金花出来消费了。春天里边的第一杯奶茶。老二说了，你怎么又把我都喝了呢？这是你的，老二，好不好？别跟你姐老抢，一会儿你姐又给你打哭了。